我一会儿又担心你会出事，我一会儿又会担心你会被毒死。你为什么总是要去影响我？为什么你总是要影响我呢？只想让过去都归零，每天都是假的心情，只会关于我和你，无法在一起。我真的好想哭，可是我又好像没有这种功能。对不起。谢谢你。总发在骗自己，请给我相信的勇气，我要的爱没有轨迹，只有你，哪怕是本来的剧情。还有你，这是雨吗？下雨了，下雨了！哇，芬兰，芬兰，你不喜欢雨吗？这是我第一次在地球上看到雨。哦，啊！我是不是见过你？不会是又生病了吧？啊？为什么我还记得你？